刚在那里抽了一根烟，没消息，想说还早一点，因为我刚载人来义大，然后等了一下子，觉得啊，慢慢滑行回去好了。多跑了4公里，又要绕回去。加点载哦，总比规抓绕空车坐较好。义大这里随便载也250起跳了。所以刚刚载来这样，如果载回去嘛是568，1个小时之内完工。希望高铁看得到，跑比较重要。红灯，那么是爱守法，一起的对。1号出口。4.88 OK 了。刚再来本要路了，可是那个是在圆山的老人院，接到的，盘根出来去这圆山的老人院，刚是一家啦，一个妈妈跟3个小孩，应该是看完爸爸了，然后要来义大这里逛一逛。分享穷极了，刚多抽一根烟就不用多跑这4公里。义大出来，再绕回来义大。跑车日常，今天我觉得这一杯 Starbucks 应该是小杯的而已吧。我用国泰我们家有的那个国泰的小数点去换的，可是我换大杯的呢，它只有这个是小杯的炸七啊。我当下拿了野手，妹妹讲话很客气，又长得很甜，害我傻傻的忘记那是小杯的。明明就换大杯的，加油，换咖啡了 ，OK 了。通过。哦，这边讲，1啊，应该没有撞到了，应该差不多。应该就是最后一支照相的吧。哇，那个点经常出没，这个没有。我刚来看没有警车。我唯一开车会省油就是来义大吧，只要回去看坡，等一下没有单回来的时候下坡，我就让它滑行空间那样，这是我唯一会省油的地方。其他黄金右脚，那让出方呢？
义大，也很久没有带小孩来了。我每次来都没有什么人呢，好奇怪。哪怕是假日，人也不会很多。个袂倒较厉害，看工地外好趁啊，伊个安尼爽较紧，袂倒。我又回来了。有人哦，有看到游客了，不错，好现象。那是公车。哦，寿山动物园，赞！你好。哎，你好。你好。寿山动物园。啊，对。你们是坐邮轮来的吗？啊，什么 ？Sorry， 你们是坐船来的吗？不是啊。啊，不是啊。没有，我问一下，因为礼拜一是都会有香港邮轮。上海打瓦。哦，不是，我们下船的地方好像很远。就在寿山动物园的附近而已。哦。在港口那边。对，港口。打瓦又回來的㗎。香港好，以后你们小孩子会说普通话，会说广东话，也会说英文嘛，对不对？最基本的嘛，好，很好啊。你们听得懂吗？我们听不大懂。小朋友，你们听得懂说我哋越嚟天越啊！嚟㗎。这个还 cross 那个，这个 cross 好开吗？好开了，可是很吵啊。很吵啊。它隔音，它不能说隔音不好，它没有隔音呢。OK。这个是它唯一的大缺点，其他都还好，台湾有电动车吗？很多啊。很多啊。有没有台制的？鸿海的出来了。好像70几万港币不到20万就有了。挺划算。这个 cross 啊，我们香港最近才开始卖。对，台湾卖得很好。因为CP值很高，很省油啊，油电啊很省油。这是真的。所以这套它很吵，我们还是会买。因为所以不管你们说是 green 系列的其中种。对。那有的给我选 green 还是不 green 的。
打声，我也打声了。这把会打的去，你都在知道。哦，先即刻留一件 comment 嗰個。係做咩 comment 啊？佢知你搭嗰程機嘛，佢叫你俾啲 feedback。啊？我在玩。
里有野生猴。哦。OK， 谢谢， OK，谢谢你啊谢谢，拜拜，祝你们玩得愉快哈。OK，谢谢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嘿，你好乖哦，有狐獴哦，哎，很可爱，他们会站着。对对对。哎，手机都有带哦。OK， 有啊有啊。有好 ，OK， 好，谢谢，好，拜拜。啊，国民外交做好了，安装520也是不错的啦。哎，安跑没有睡午觉嘞。哇，这摆我，这把公车来的，佮如何算？啊，过啊！还能完成义大接送寿山动物园。我昨天儿子跟女儿2个也才刚来而已，补习班老师带他们来，可是就只有玩早上，8点到补习班，然后几点带来我也不知道，然后中午还回去补习班吃午餐，安尼到底是在生啥呢？可是有啦，我儿子有时候有看到狐獴，看到4、5种了。OK， 完成义大接送。